稳稳的、柔柔的，这是两只红牌。红牌的稳路呢就没有绿牌那么好，但是也是很定。美兰甘油的味道，看一下红牌的准度。很轻松，这杆很轻松。怎么感觉红牌比绿牌好打？稳稳的、柔柔的。英国杆真的是不能发力打呀，点、推、拉要绅士一点的，就要轻轻柔柔的来打。Yes， 红牌、绿牌，把你黑牌到以后，我再给大家试一下黑牌，看黑牌的效果是不是更好？那么下一题我们看一下满点金钟版的 EX 黑牌，又漂亮又好打。